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尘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热热乐乐一一五五啊嘎坎嘎坎啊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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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嘎坎嘎坎啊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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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 Om ye dama hita chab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uroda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大当主持给别家僧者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叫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叫老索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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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叫对。继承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叫老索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所以你现在我们正在讲的内容呢，应该对未来的一种这个回向，怎么样回向呢？就是我们这个发愿，或者是我们这个回向，将来我自己成为帮助众生、利益众生的一种因素啊，这样来这个摄持，缘成如意牛苗品如意宝，民族祭苗瑶啊，就祭民瑶，如意珠宝书啊，这个颂词当中是。这样这样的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愿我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变成对所有的众生赐予一切所需啊，就不管是吃的、穿的、享用的等等，就是一切所需的这个如意牛啊、苗品如意宝，以及呢就是民主妙药如意书等等，就是这些。在世界上呢，就是极其难得的、极其可贵的、非常这种稀有的就珍宝或者是如意这个如意宝等等，来这个
帮助众生，就是我们要这样发愿。真实的如意牛呢，就是在无光尊者在如意宝藏论当中呢，也是有叙述的。所谓的如意牛，就是在人们这个出界的时候，也就是说人们出界的时候，人数十万岁啊，人数十万岁的时候呢，就以众生的福宝所显现的一种珍宝啊，就是一种珍宝。那么它的这个形象呢，相当于是这个牦牛一样的，但是依靠它的这种像甘露一般的这种这个奶牛或者是这个乳牛吧，就是依靠它呢，就是让这个满足一切众生，或者呢就是养育这个人们，就是得以这个得到这个为此生命的这种作用。我们心里面呢就是这样发愿，变成如意牛一样来，就是满足众生，帮助众生。然后所谓的苗品呢，也是指就是对所有的想获得这种这个财物的，或者是受到灾难啊、贫穷啊这样的这个众生面前呢，就是依靠这个如意宝品啊，就是这个如意宝品当中呢，人们怎么样享用就是永持不尽的这种财宝，就自然而然出现就是这样的这个如意宝品苗品，以及如意宝。如意宝呢，当然我们有关的一些这个佛教的这个历史当中呢，都非常清楚，就是以前的许许多多的商人是这个依靠自己的这种智慧啊，就是能力啊，就是到这个大海里面去，就是取出真正的这个如意宝。如果得到如意宝的话呢，那么整个这个个人也好，或者是整个这个国家呢就是所有的财富非常圆满啊，就是这样的这个如意宝。所谓的如意宝有关一些历史啊，就是以前的那个发现论是，就是也叫做是这个寒川佛教当中第一位前往印度的这个论师。那么他的有些这个游记里面啊，就是他的有些游记里面来说，这个佛陀的这种舍利呢，就是到了这个这个末法时代的时候，就是最后末年的时候呢，就降到这个海里面，就是让海底呢就是变成如意宝，满足众生所需，就是也有这样的说法。但是暂时来讲呢，就是满足这个众生的愿望是就是没有一个超过如意宝的这种功能呢。所以现在的有些上师们呢，这个就也就是说很多这个这个上师呢，就是称为这个如意宝，就是就像我们这个上师如意宝啊，以前那个土嘎如意宝啊当当，就是有许许多多的一些这个如意宝，就包括这个现在国外有些观音菩萨的化身的上师呢，就人们都他称为是这个如意宝。那么这些高僧大德们他自己也是承诺，就人们呢就是给他可以取这种如意宝的名称。这个缘起是什么呢？因为如意宝始终都是没有一个自我的分别念，就是始终都是舍满足这个众生，所以我们就像是如意宝一样的，就是自我的这种信赖一点也是没有的，始终都是
他的所作作为一言一行全部是利益众生的。如果这样的话，那我们大乘修行人是怎么不希求呢？肯定是非常这个希求的一个珍宝。就是所以我们在座的人呢，自己也是应该就是像有些我们的这个传承上师那样，就是生生世世呢，就是自己像如意宝那样来，就是满足这个众生，就是这样来这个观想或者是回向发愿。然后我们要发愿，就是将来呢，就是变成这个满足心愿的，还就是这个民主，或者说细正坏主一切事宜的这种助愿。当然，有些注释里面说，所谓的这个民主呢，就是指的是这个次民主啊，就次民主的上师，就是瑜伽师啊。因为有些瑜伽师的话呢，通过他的这种这个咒语啊，就是通过他的这个修行呢，让很容易的就帮助这个无量的众生，就是这样也可以讲。或者我们平常这个世间的这个不管是民主也好，陀罗尼主也好，或者是一些迷主啊，这个注意的能力是不可思议的。从另一个角度来讲，按照迷宗的有些教演书里面讲呢，就是我们现在念的注意呢，跟本尊没有什么这个两样的。也就是说，观世音菩萨也好，或者是这个金刚萨埵，我们口里面念诵的这些咒语呢，实际上就是真正的这个诸佛菩萨啊，就诸佛菩萨。除了这种心想或者是他的这种语音的中心以外呢，就是没有别的一个真实的这个菩萨。因此呢，这个民主在世间当中来讲也是利益众生的非常好的一种这个方便方法。我们也这样发愿，就是愿我们生生世世变成就是世间当中力量非常强的那种民族来去帮助一些众生呢，就是饶益一些众生，就是这样来向。同时呢，也要向我们发愿，就是将来就是变成这个妙药啊，就是灵丹妙药啊，也就是说呢，就是能治这个84000病的一些妙药。因为我们大家也知道，末法时代的时候呢，众生的这种就各种各样的这个怪病的话，那就是也是参差不穷，就是无边无际的。那么如果依靠诸佛菩萨的这个加持啊，就是能治治这些病的这种妙药就是出现的话呢，那对众生来说是当然是莫大的这个利益啊。
然后我们又要发愿什么，就是变成这个如意树。这个如意树呢，就是有些大乘教院当中也是在天界当中呢，也有这个如意树。还有我们的什么有些这个佛经里面就是讲这个极乐世界呢，就是也有这个如意树。无光正觉的有些教院当中呢，也有所谓的如意树呢，在人数九万岁的时候，就是每一个福宝现前，每一个人的福宝现前，就是降生一个人的时候呢，就是出现一个如意树啊。那个时候呢，就是人们把它的树果和树尾呢，就是作为这个香用；它的树叶呢，就是作为这个自己的身上的衣服啊，就是这样来。所以这个如意树呢，实际上是就是帮助这个众生的。但是我们现在呢，就是到了这个人类到了今天的时候呢，就是我们这个如言呢，就是不一定让这个出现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就是经常引用的一些这个网络的一些方便方法，计算机啊、电脑，就这些方面的方便方法的话呢，实际上现在的很多人呢，就是尤其是有一些智慧的一些知识分子的话，那就是整天都是依靠这些来，就是做各种各样的为社会啊、为人民、为自己的一些事情呢，整天都在做。但是这样的操作呢，再过几百年以后，再过几千年以后呢，可能这个下一代的这个人类一回顾的时候，这些呢，就是只有是一种历史的资料而已，就是真实的这种事物呢，就是不一定是存在的。就这就是我们人类的福报和人类的这种历史有一定的这个关系。所以说呢，我们不管是怎么样呢，只要是帮助众生的话呢，过去也好，现在也好，未来也好啊，只要是帮助众生的一些用具啊、字句啊、一些财物，我就心甘情愿，愿意变成这些来，应该就是帮助众生。下面就是讲第二个颂词，如空即逝啊，缘我恒常为，无量宗有情，自生大根本。就意思就是说呢，就像这个滴水火风以及虚空当当，对恒时呢，就是对众生就是做帮助啊，就是做生存的因。就那样呢，源于我也是以多种形象、多种行为，就像四大那样呢，就是帮助这个众生。这就是发愿方面呢，就是广大无边的一种发愿，就是因为我们大家也知道啊，这个所有的气世界和有情世界当中呢，滴水火风虚空的这个范围呢，应该说是非常大的。不管是人类也好，旁生地狱或者整个外面的世界呢，都没有一个不涉及到这个四大的，就四大的。如果离开了这个四大的话呢，那包括我们的这个身体啊，我们的住处啊，我们的这个言谈举止，或者是我们的这个行动啊，
全部呢就是没办法进行的，应该在这个四大的作用下，四大的范围当中呢，就我们在这个运行就是做工作。所以呢这个如果我们自己发愿了，就我像那个地色活佛那样，就是像四大那样来帮助无量的众生的话呢，那这个发心的范围呢就是相当的广大啊，我们也应该这样发心。我们居士论里面所讲的四大的这种概念呢就是比较细一点，但是我们平时眼睛看到的这个四大呢就是所谓的地啊、岁啊、祸啊、凤啊，就这些都经常我们借助得到啊。这样以后呢，我看见这个岁的时候呢，我以后呢就变成这个江河一样来，就是帮助众生。你看没有岁的话，那就是多么困难呢，一天断岁了，所有的众生怎么活下去啊？所以呢，我就变成这个雨水也好，大地上的江河也好，就是像岁的那样来帮助众生，就是应该这样。如果我们看见就是什么这个大地啊、高山啊，在这个时候呢，就像是依靠这些这个大地和道路呢，就是利益无量的众生，原我也是变成就是这些大地来帮助众生，所以我们也应该就是干气虚空啊，就是如果没有干气虚空的话，那我说话也是没有办法的，你们听法也更没有办法的，所以应该我们也变成这些适当来这个帮助众生。这样来想，下面下一个颂词啊，呆者惊惧，呆者惊恐极，尤请众众解，殊途细涅槃，圆成之圣隐。那么下面我们讲在这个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啊，获得涅槃之前，依靠就不同的途径啊，依靠不同的这种方便方法呢，就是没有获得真实的如来圆满真等觉的涅槃的果位之前呢，愿我们就是出现众种界。我们刚才呢就是也是依靠四大，其实这个颂词当中呢也是主要是讲那个四大的这种种种界性那样呢，我们也是就变成这种四大，就是来这个帮助无量的众生，以成为就是他们就是生成的这种根本啊，就是成为生成的根本。因为前一个颂词呢主要是讲那个从范围方面讲的就是这个东南西北也好，就是整个广大无边的范围的角度来讲，四大呢就是没有一个不变的地方。那么这里呢就是这个实践方面讲的，实践方面的话呢，实际上所有的无数无边的众生呢获得涅槃的话，那这个时间是当然是非常非常的漫长啊。在这样的这个漫长时间当中呢，就是愿我们就像是变成这个四大一样来，就是利益这个无量的这个众生。那么这里这个四大呢，就实际上是这个学记论当中就是引用了这个什么这个无尽意啊，就是无尽意菩萨品呢，就先说过这个佛经当中呢就是这样讲的，就是我的这个身体呢就是做这个众生的这个事情，就像是地水火风啊，就是四大那样了，
以种种方式、种种途径、种种溯源、种种这个资举来这个帮助众生，那就这个大家应该理解。就是以四大呢，就是以种种方式、种种途径、种种什么这个溯源和种种这个资举来这个帮助众生那样。原我也是在生生死死当中，就是无量无边的事实当中呢，就是以种种这个心想啊，种种溯源啊，种种自喜啊，种种途径呢，就是帮助无量的这个众生。所以呢，我们这一句呢，主要是讲这个对未来非常就长远的这种发心。所以这样，在这个世界当中，不是一个佛的化身，也可以说我们自己呢，就是没有一个不能就是发愿的，就是应该发愿。只要帮助众生的话呢，你也可以把自己呢，就是这个什么观想啊、观想啊，或者是发愿呢，就是将来我成为喜欢照相机的人面前呢，我出现为照相机；然后喜欢什么这个扫地的人呢，就是他认为是这个就是这个扫帚，就是对他来讲是很重要的，就是然后喜欢开车的人呢，就是在他面前就是出现那个轿车；然后喜欢开拖拉机的人呢，就。然后他面前呢，就是也出现那个拖拉机，就是应该这样来想。凡是我们在这个事件当中啊，就是腻腻歪歪也好，或者是这个上上下下所有的事件当中的这些顽固，只要对帮助众生的一切资具、一切财物呢，我们这个都可以发愿，可以这个利益。我们下面呢真心，就是也就是说殊慈菩萨戒的真心。这个真心颂词当中是这样讲的，如喜诸善舍，先发菩提心，福慈寻许诸菩萨住穴处，如是为利身，我发菩提心，福于住穴处，此地清修学。大乘的这个菩萨戒呢，就要我们像学习以前的这个诸佛菩萨。那么诸佛菩萨呢，以前在这个营地的时候啊，他们呢在这个自己的上师啊，就是在其他的三宝所依面前，已经发了这个利益无边众生的愿菩提心，同时又发了这个实际行动当中以无六度四色来这个心持利益的信菩提心啊，就信菩提心。并且呢，他们也是按自己的这个发心和参罗，就根据自己的根基竖持了菩萨戒啊，就竖持了这个菩萨戒，最后菩萨戒圆满竖持完了以后的话呢，就是最后呢，就是他们已经获得了就是各自的这种这个圆满功德的果位啊，就圆满功德的果位。同样的道理，我今天呢也是就是像
诸佛菩萨这个血血，也是为了利益无边无际的众生而这个发了非常殊胜的愿菩提心和信菩提心，然后根据自己的根基呢，也是修持学习这个愿菩提心和信菩提心的所有的血柱戒律啊，就是这样来这个观相啊。不管怎么样呢，我们要这个树这种菩萨戒呢，就是必须要发这个心啊，就是今天在座的各位呢，一定要发心，就是没有发心是得不到菩萨戒的，就是这是并不是依靠一个意识呢，就是马上你的相续当中获得，不是这样的。我们前面所讲的这个前行呢，已经就是讲完了，然后现在呢，就是自己真的要这个发这种心啊，就发这种心。Om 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